大家是不是很好奇？如果说渔民的船在海上坏掉了，然后怎么办？动都动不了。今天就遇到这样一个案例啊，就是有一只渔民的船在海上坏掉了，然后该怎么办呢？跟着第二个视频来看一下。抢修完成了。船成功启动了，准备起航。这发挥了渔民守望相助的精神啊！一方有难，八方支援，精神可嘉。这是传递的一种正能量。谢谢大家。